学习品酒的时候呢，首先要养成一些良好的品酒习惯。拿到一杯酒之后，第一件事情就是观察葡萄酒的颜色。观察颜色的时候，最好找一个白色背景的地方。通过葡萄酒的颜色呢，我们大概能推断出一款酒的年份。红葡萄酒随着年份的增加，颜色会越来越淡，而色泽呢会从紫红色慢慢的变成棕红色。而白葡萄酒则恰恰相反，随着陈年呢，颜色会越来越深，色泽会从柠檬色逐渐演变成棕色。像我手中这款2001年的红酒，颜色已经进入到了石榴红色的范畴，已经度过了紫红色和宝石红色的阶段。通过酒颜色的深浅呢，我们也能分辨出一款酒的大概的品种。像我们手中这款酒，颜色非常的深邃，所以我们首先想到就是像西拉和赤霞珠这种颜色比较深的品种，而不会想到像黑皮诺这种颜色比较淡的品种。观察完颜色呢，接下来就是识别酒中的香气。香气一般分为3类，第一类是果香与花香，它们主要来自于葡萄本身。第二类是橡木的味道，主要来自于橡木桶中的陈酿。第3类则是陈年的香气，比如说我们比较熟悉的雷司令呢，陈年之后会产生汽油、煤油的味道，而有些红酒随着陈年则会产生类似于雪茄盒的味道。随着摇晃酒杯，葡萄酒中的香气呢，会逐渐的分层次的绽放出来。开始学习摇晃酒杯的时候，由于不太熟练，直接这么摇的话，酒也可能洒出来。所以如果练习的话，我们可以把酒放到桌子上，手指握住杯柄，画圈。经常练习的话，熟练之后就可以直接在空气中摇了。识别一款酒中的各种香气，需要经过一段时间的训练与积累。平时多留意一些能够接触到的花香、果香与香料的味道，对品酒中识别酒的香气帮助很大。这款酒呢，果香以黑色坚果、黑醋栗、黑李子为主，淡淡的黑胡椒的味道，同时呢有黑巧克力及咖啡的味道，还有肉桂、雪松，非常复杂的一款酒。接下来是品尝。酒入口之后呢，像早上漱口一样，争取让酒覆盖口腔的每个部位。一般来讲，舌尖对甜味比较敏感，舌头两侧对酸味比较敏感，舌头中间呢和后面对咸味和苦味更敏感。平时我们所说的一款酒是不是干的，指的是一款酒入口之后有没有甜味。虽然每款酒呢都有不同程度的残糖在里面，但是入口之后，大部分我们平时所见到的干红和干白，你感觉不到明显的甜味。入口之后呢，如何分辨一款酒的酒体呢？一个比较直观的例子就是脱脂牛奶和全脂牛奶区别。丰满酒体就像全脂牛奶一样，味道非常的浓，而轻盈的酒体则像脱脂牛奶一样，相对寡淡一些。判断一款酒的酸度，是通过入口之后你流口水的多少。酸度高的葡萄酒，入口之后呢，你会觉得舌头两侧产生很多的唾液。接下来是单宁，单宁呢主要来自于葡萄皮与盛放葡萄酒的橡木桶。由于白葡萄酒很少与葡萄皮一起发酵，所以我们讲白葡萄酒的时候，基本上不谈单宁，但红葡萄酒都会有单宁的存在。单宁呢，会让你口腔里产生一种干涩的感觉，尤其是门牙上面牙龈的部分，它对单宁的感受最为清晰。一款好酒的单宁通常是比较细腻、圆润而且柔顺的，与之相对的则是颗粒感较重、尖锐而苦涩的单宁。最后呢，就是回味。一款好酒入口之后，它的味道应该是在口腔中继续停留一段时间，也就是所说的回味悠长，而不是局促而短暂。这款Shiraz入口是干的，
在橡木桶中的陈酿，以及长达15年的陈年，已经非常的柔顺而且圆润，同时呢还保留了适当的酸度。入口之后的味道呢，以黑色坚果为主，同时呢还有一点点李子干、橡木与香料的味道。这些味道在口腔中慢慢的回荡，品质非常棒的一款酒。通过经常的练习，这些品酒的习惯就会慢慢养成，然后再去品尝一款酒的时候，就可以按照之前介绍的几个要点，对一款酒进行全方面的品鉴。